你来常年教会，你有啥物热情啊？我讲我真爱服务，真爱关心人。我讲安尼做牧人上好。安尼牧人做牧人属工哦，就这样子哈。我做10年哈，甲牧朋友做10年的时间，无论西罗甲这个牧朋友联谊会，中间除了林长老以外，还有2个长老，甲我上山下海，无暝无日。我唔知你哪会记的，2个正长老，第一个郑英之长老，第二个郑明霞长老，2个女长老陪着我这个幼稚的幼气的到处去服侍。我今日佫真少年这2位长老伫咱的教会中间后来林长老就伫这个牧朋友的中间做真好的服侍发起台北市牧朋友联谊会，佮咱的西罗亚诗班，后来佮做传道委员会主委咱即摆已经无传道委员会伫小会内底一路走来对于牧人的事工真用心唔知对1年开始，会开始一头栽进这个台语母语的圣经内面。甲今仔日互咱实在是真少年这种就是这种决意的心，一贯一业日本人讲一贯一业这种的投入互咱真感动。所以今仔日本来圣经的时间我有请林长老来分享，大概30分钟左右，咱用这个时间差不多到9点50左右，咱拍鼓啊，来欢迎林长老。各位牧长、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大家平安，人湾，人们不老的人湾，咱拢有福面的这吼，就是讲会当伫咱的信仰生活，咱主要拢靠圣经啦吼。本来我这个题目是4月19高雄中会林园教会。有人高雄林园教会，牧师敲电话讲叫我去甲伊分享这个台语客语的输入法，因为这考牧师来考的嘛吼，伊是我开发研发出来。讲甲伊通email了后，伊才感觉讲感动到讲，无你礼拜来阮教会讲台就对了。这是4月19的吼，今仔互我意识吼，来感谢主的。我本来。这个台语踏入去了后，我一直都因为常年教会的时阵，我就是做中职，读台语拢读袂好势啦。伊比陈牧师佫较歹吼，以前迄个台语较歹读的，所以就爱栽入啦吼。所以今仔日咧，为遮开始吼，所以咱来预演一下，大家嘛是当做听众啦吼。听了有法走小可甲指教者吼，咱大家后头祈祷。亲爱天父上帝，感谢你的恩典，恁所带领阮今仔日清早会当来甲这个所在，大家来分享，大家来研讨圣经，研讨你的话，阮感谢你，你，求你圣神临在伫阮的中间，阮讲的、较听的，拢会当平平得到利益。诚做好的基督徒来荣光你的名，阮来恳求感谢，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这只圣经大家真熟啦吼，咱大家做伙来读下。你的话最我脚前的灯，最我路前的光。你的话做我脚前的灯，做我路上的光。有无？咱100分咯，来大家再见下去。OK 哦。这个物件是希望来帮咱们这样话，我为着要互大家下我都读圣经，所以这个包括其他一下吼。这个陆伟仁博士唔捌的请举手，唔捌的 OK 哦，多谢。真正真少年，真正真少年了。
我来这个教会时哦，迄个习俗我拢叫伊阿徐哦，有点老皮了子，啊，这样哦，做遐个时间对哦，所以我今仔看到遐个少年的吼来参与，我是足欢喜的啦吼。我知影早有一半以上我无熟悉吼，真确实的。啊，我这人记住我足歹，啊，你名甲我讲一摆、两摆、三摆，可能3摆了我才会记吼，拜托你。咱来听看伊安怎讲哦，伊讲母语圣经的神学根基是多加肉体，上帝教咱在讲台语吼，讲母语讲台语。OK，到这边咱怎么会？哦，其他的东西，书来如果讲，咱警告他咧，他的这个呢圣经，他这个是买了，唔是咱自己会。如果这个这一来一群就无论是这个行业应该就是反正就是所谓多加了解，这个呢语言，上帝真正能咱队伍的这个讲话，而且就是真正代表了其他的东西。OK， 罗博士，伊就是咱的迄个现代中文的本，有对样的上下手。现代中文的本，我知影足侪人去用，迄就是伊中国内底去翻译，刷落来，搁有即个现代台语的本，为人上下手，现代台语的本，罗博士啦。哇！这我知因爸爸的地位是足好吼，啊，伊本身伊嘛足好，拢去读台语咧，足好嘅吼。啊，我伫做即个现代中文日本的点字圣经的时阵，迄当时圣经讲话讲要做，我讲好，啊，所以我甲主导来做。啊，咱双年教会奉献12万，迄12万拢去做即个点字的圣经。哦，啊，迄当时就圣经拄啊出来，啊，我爱甲转做电子档案，才有法做迄个软体市的规个变做点字啦，吼，啊，所以迄个电子档案一直拢摕袂出来，啊，落要去摕出来时了，伊是送到中国大陆准备要印排版落才会卖，啊，创啊迄个编码足济，啊，足济我就只好就迄个遐拢爱甲摕掉啊。吼，啊内底编排了后，拢有一寡编排的码甲摕掉。所以圣经我用电脑内底现代中文日本，加原文读一遍，啊，即个纸本还阁读一遍，我读一遍。所以感恩礼拜的是迄个点字圣经感恩礼拜是啥时吼？迄水的迄个牌啊，我迄有迄个毋知几多去啊。我因迄迄毋是重要，我感觉讲即个时间。主要要帮咱望朋友，共款，伊嘛是需要去读圣经啦吼。啊，我伫读的中间就发现内底所有的出版品，我才开始家己去出版就知影，一定爱校对100摆嘛，也阁好毋对啦吼。啊，校对毋对了啊，个老师就甲我讲，啊，就去直接甲伊讲，所以迄当时就甲伊熟识啦。啊，这中间我有圣经有问题，拢嘛请教伊，拢足客气，拢有我甲。回答吼，啊，即马伊身体较歹啊，所以有少仔停啊。啊，即马这现代，阮即个全面台语圣经头新约的部分，伊嘛拢有甲我指导啦，足好诶，所以我足少念的吼。啊，所以讲伊讲遮个话要解说啦吼，大家拢听有啦吼，就是讲上帝来甲耶稣来甲咱诶中间，要甲咱讲母语啊吼。咱圣经咧，足侪有一个巴别塔，即个故事，哦，创世纪12章110到头10咯，迄正平迄哦，迄巴别塔，迄毋是我画的吼，迄维基百科面顶看落来哦，足侪人画足侪种的啦吼，巴别塔，后来来读讲嘛吼。我大家咧老啊，但是听起来敢若拢大家啊。
咱有看有汉字有罗马字吼。即马即个台湾的台语文书写的趋势，就是有汉字的时阵用汉字，甲即马的北京语、华语的汉字共款，意思共款，咱才用就对了。啊，若无共款的字，咱的信仰祖先有留互咱背的字罗马字，你就读罗马字，所以安尼读的是足顺的嘛。哦，啊，你若用汉字写的时阵，可能咧彼时，彼时天下的，哦。迄道吼，迄是阮厝的，你敢知？真武聪因祖先讲的话啦。因来统治中国的时阵，因的话影响着咱的华语足侪，所以咱的华语甲唐宋时代的迄个咱的汉语汉音拢走起来。所以讲汉字一定爱用台语的音去读，才会顺走押韵啦。吼，所以讲即个道，啊，迄个金武宗咧做啥讲得，啊就找无汉字啊，啊就一字一字得来甲藏落就对。啊，啥会叫东西？你敢知？东西咱叫物件嘛。啊，因的话就讲东西，啊就摕一个东西来。哦，所以咱的已经受这足侪影响吼，啊，所以讲即摆就是采用。汉字罗马字，即个汉罗版，哦，啊汉罗版迄个最近迄个讲，圣经公会有出一个新约副词编精研的汉罗版，伊其实已经甲社会脱节。社会讲的汉罗版是咱即款叫汉字罗马字人做的，啊伊个叫做汉罗对照版，吼，爱给改名哦，伊迄本叫汉罗对照版的。啊，咱有发现面顶的这叫。汉字面顶有标罗马字有无？标罗马甲日文共款，甲波波共款，会当注意咯。这我一年的时间叫我研究出来吼，啊，规本圣经拢会当安尼读的。OK， 啊，所以讲咱要去读的时，你汉字袂晓读，你就读面顶的罗马字。啊，为啥讲我罗马字袂晓？罗马字袂晓爱去学啦。美国囡仔出世嘛是爱去学 ABC， 咱自然会晓的母语。讲甲听，读甲写一定爱去学。啊，台湾人足摇摆，我就唔学唔读，干那学日语学甲足好诶，学英语学甲足好诶。哦，这就是第二个牧师讲诶。哦，咱大家顶讲，即马就是讲，即个阮咧做诶时间，就即个圣经出来了后，唤起大家来恢复对家己诶信心啦。真正啊，对家己诶母语无信心啊！哦，伊比客家人，哦，比迄头人家己个。拢无早你讲，因个聚会内底，伫美国所有的客家联谊会，拢讲北京语。哦，伊捌一届叫我去教时，我讲你来安尼，我甲我来甲你教。啊，你这罗马字学会晓了后，咱台语的罗马字系统、白话字系统，甲客语完全共款。哦，咧看学生哦，个民生，哦，伊就是即摆伊台语有法度会晓，就是学晓了后，啊，就来个。标音拢标到足准的就对了。啊，一种拄则讲着巴贝茶，迄当时风华并春啊，所有你来讲我的话，哦，啊，佫起头要去通天，上帝讲袂使，啊，所以巴贝来甲弄倒来吼，啊，大家佫回复有即个话好讲，啊，但是即马真侪迄个阮的市民政府拢共阮对人讲，袂使讲迄个母语吼。啊，所以这到时上帝有上帝的安排吼，去处理的。啊，咱一般拢会忽视即马这多语言的文化，多语言的文化有伊的作用。哦，人心理学家统计讲，大家人拢讲言语了，自杀率会提高20%，足鼓励嘛，足鼓励啊！哦哦，啊，像我咧，我会晓讲好，讲客语，讲原住民安尼做。我爽快啊，所以圣经公会有出版，到即已经2400几种的语言啦吼，圣经2400几种哦。OK。咱圣诗内底哦，啊有圣诗183到116，咱做伙来想好。啊，而且
我甲你看走咧，你莫睡到就走的，这叫头两再去看走，所以了后咱再来想啦吼。我看诶，即马头半功能足强诶。意思嘛，足清楚啊。因为咱人类的语言是先有语有话开始，伊也早提字来斗啊，敢毋是？是安怎讲？咱要叫汉语的教育，甲讲无汉语袂使，吼，迄骗人的吼。所以讲，互伊会写互相的互。你看到互，你甲读咧，你敢知影迄个是互？吼。有啊，迄个看来，迄个就是看物件的看。你汉语无啊？什么原因汉语无？你敢知？汉语是去考官、做官、贪污用的。你是生活语言无？含查甫伊就无得写，查某伊嘛无得写。较实际咧，因汉语嘛无啊。恁，这拢足简单的语言啊，无啊。客语的恁是暗用的暗用，叫做暗的。对啊，也是那样啊。暗用是安怎啊？对，恁有感觉？迄台语是恁的，对。所以汉语是构字表示啦吼。咱毋好叫迷信讲一定啊汉字走。其实咱咱的信仰中间圣经较大本，规个拢是用白话字写，大家拢读甲足欢喜的。所以遐人讲，读白字足简单诶，有影。你若袂晓汉字的人来学，足简单诶。你也会晓汉字，会晓摸的人，要来学足困难诶，迄心态问题。所以希望大家突破，为着咱的母语，一定爱突破一个吼。OK。好，咱倒平啊吼，都开始。雅各书2章1条60，我要讲这就是讲主要你讲咱信仰的基础是多加入体，咱信仰要咱诚做行动，迄咱会活起来嘛，敢毋是？足可惜的我来做执事的时阵咱这个拆下后有摆2个咱读看卖，这个。应该是，你拢应该是分段啦。分段吧。就是分段。敢分段？你敢要会记？我知啊。国语该写做懒惰。这个是安尼，我这老记了。咱是较低些啦，咱是。咱去甲提交的，我这是我。
即我每届来群众敬畏，就拢互我反省，所以我是信仰一定有实践。哦，我做服务委员会主委的时阵，迄个当要做啥物事工？迄当时圣诞节大餐、母亲节爆炸，安好母做到半暝，因囝摕来教会者，你就爆炸，安尼做庆祝母亲节。所以我咧想讲，咱是安怎无去服务需要咱服务的人啊吼。我就伫基督教的时阵，一直咧伫咧想讲，当我做主意要安怎做。请看四福音书内底，拢是耶稣拢咧关心遐弱势团体。第一个拢关心拢先讲盲人，敢毋是？所以盲人就敢做起来。一个讲你大排做迄个什么咧，听障的了啥的，我讲对，迄互你来做。足侪人来讲，你来甲做一项大排做法，我偏要互你做，我哪互你做？哦，但是就是无咧，足奇怪哦。这人 anyway。有尤其较歹势哦，迄歹讲。所以教会上个事工安尼做起来吼，即当时安尼哦，咱上个教会伫即个社区要做工做盐，爱互人感觉讲一工上个教会无去，会感觉讲伤心、离心。哦，这无啊，你也无你创啥的，你有伫咧甲无伫咧有啥物关系？对，哦，所以爱思考这个问题啦。所以讲，我就开始伫迄个哈佛大学教台语，互我学这台语地位是了。我迄当时开始哦，2002年款是哦，了就遮栽入去了，有影。过去迄个词语了单调吼，你就永远就袂想要放啦吼。所以我就去想，所以讲，我开始踏入了，我就甲大家讲我做台语了，我要做台语的点字。哦，即个软体啥的吼，所以结果我嘛有做起来吼。迄当时就敢若华本现代中文的本，除非用现代中文的本我读着我们咱失了哦，爱管得着。伊就华语无分咱甲阮啦，所以青年少年的吼，祈祷的时阵上烦恼，上帝啊，咱拢是罪人。这问题啊，有影少年的你看。我去互伊骂倒转来咧，妈，你免叫我啦，是啦，做爸母的人，即个母母你嘛伫家庭，这是环境，母母毋是用教，你是环境，哦，你家庭嘛无母母的环境，你教会嘛无母母的环境，常常就是哦，希望咱大家来重视啦吼。所以咱的台语的圣经，到只只有三个版本啦。第一个是巴克的上早的标字。叫标是圣经，圣经康会有一个感觉着安怎去甲改做台语汉语版，佫改甲毋对嘛，佫照常毋对，无去改，足好笑的。所以才伫台语文界定位迄本圣经是白话字的杀手啦。大家想讲有汉语好读好啊，读好啊，佫袂晓去读白话字啊，其实白话字才会正确啊。哦。这足好笑。落尾1972年、13年有红会圣经，但是出版的新字伫迄个出版社就叫国民党国手去收去啦吼。恁少年老师毋知知影无？阮网络面顶我拢有甲搁画起来吼。所以我会一直伫想讲，咱台湾人需要一本人人读有搁爱读的圣经啦。这就是我的美梦啦吼，我的美梦诶。OK， 现代中文的本有点是圣经，斯罗安进网来网站，知影请举手。我无知哦，一笑。这斯罗安就斯罗安哦，莫讲较虚伪啦，所以这是我嘛用一年的时间吼，去甲创起来，迄拢完全台语的，有圣经，有圣诗，圣诗佫有伴奏。迄个经理教会一个李瑞阳长老，伊足好做这秘籍的，做甲投落。慢慢的顺年时，伊就当帮迄个圣诗有歌词，都有伴奏，就当成出咱做一项的吼。这本圣经简易版同时发行，同时发行，免讲一个嘛。
啊，圣经台语圣经上网，即摆就是网络时代，所以我尽量甲创个上网。哦，包括咧有传罗汉罗，就是伊本来传罗马字，大家你读有较困难，啊，我改做汉字罗马字，会帮助咱受过汉字的人吼。咱的台语，林法院顶落的台语灵修读册会，大家拢读个汉罗版，所有拢叫读个啦。啊，袂圣经也共款。啊，全面台语圣经传罗版、汉罗版，啊，有语哦，全部都有嘛。啊，定啊。啊，我伫做诶时，我拢靠听我过啦吼，啊靠吼，啊，即个敢若乞招咧吼，啊有感动诶就我来吼，我即个今仔日我完成这是足奇妙上帝诶引传吼，我感觉讲会当靠遐后边来听我，去别位去拍别位去上网去啥诶，啊，搁即个认真小姐吼，啊甲来啊，因我伫中山医啊，伊台语诶第一届嘛，我第一捌教。啊！你看咱即摆要送互咱大家一本即个圣经，就是你看迄个排版，伊用 Word 来排。这个是你真排的厉害哦。Word 来排，哦。啊，这当然这要有进步的空间，我知影要开始哦，但是快点交啊！哎，咱来拍拍者。爱受阿是的步调来斗做搞出了。啊，伫咱常年到位啊。对于照顾更加指导啦吼，啊，所以我出第一本这本一定每一个人爱送一本啦，吼，所以这恁摕定送咱大家，啊，但是呢，大家一定爱读，爱为序言、为序言开始读落去。你怎知影这本圣经足侪新呢？哦，你耶稣无叫耶稣，叫耶稣，原文的音耶稣，哦，这样的汉字，阮汉字无改。你若注意，也是讲到阮耶稣就是耶稣，国际上所有的人拢叫耶稣，啊，就干那咱叫耶稣。哦，台语圣经甲人名甲地名用台语的头壳读过来，都走了了。撒母耳、撒母耳、撒母尼，对，你读撒母尼啊，甲撒母耳差足济啊。啊，这内底有个对照表，啊，所以咱免烦恼读无吼，我内底有一个华语的对照。我台语甲你较少用的就是几样，就是台语汉字即个，啊，第三个系我错咧。所以拜托爱为头台语有哪仔帮，这是新的物件，足侪人咧期待。这毋是比讲较经验过竞争者的，毋是，这是提供另外一个版本，互咱台湾人有个另外一个版本，足侪牧师期待。美国有100几种版本的圣经。啊，是安怎台湾人去传播，吼，啊，所以提供另外一个，互大家来透过即个上重要就是参考。你讲咧，以前啊参考足侪做人咯，知影迄个下门音的，啊，即摆拢是中南部的参考，较侪人讲的参考，到下部有去统计，所以阮利用的参考，你读会感觉讲，你甲圣经太无共，迄就是你就是正讲即摆。现代台湾的全民圣经，大家较侪人用的。你袂使讲一个圣经出来，你讲做台语啊，但是较少人用。你讲迄个就差不多剩30%呢，因为8个人爱讲台语嘛。所以叫你讲台语的，大部拢中人过来。啊，你若唔讲，你会听到。哦，所以咧，大家一定爱按这个方向哦，为头直直了解讲这本圣经有啥物新的所在。讲话。大个人拢足肯定，这真正用这个来献互上帝啊！哦，啊，所以伫今年内底要出3种版本，第一个红色这已经出来啊！哦，啊，佫刷的正面绿色这个要出一个全罗马字版，因为足侪人感觉读罗马字是读起来叫足顺的啦，哦，啊，袂去走去啦吼。啊，佫来这个黑色的是迄个新旧约专属的汉罗版。古字版因为版面伤宽吼，所以无伫个。啊，所以咱手中嘛有一个 DM 嘛吼，希望大家报大家知，这敢若台语第福音啦吼，报大家知，哦，啊大家来这个会奉献400块送一本啦吼。一本是400块啊。你个奉献400。林长老送咱只400块。无人你我送来足够送。哦，这人拢通奉献来吼。啊，
所以大家嘛感动看到招方面来，甲这个时间会当做，假使伊这3本尾印起来是，甲人出版的印的钱13万60万，诶，请大家迄个 ，OK， 这是150周年纪念版，哦，足欢喜的。OK， 这是真的嘛吼。这可能咱无时间哦。咱看这林鸿忠牧师是档案书嘛？哦，咱读下甲看卖哦。18分啊！啊，我听到台湾人讲，咱台语拢讲袂好势，这心态要突破，对家己的母语无信心，咱咧较有信心的，哦，咱咧讲出来，尤其客家语，哦，即个今年这3出来了后，我下年明年要做客语，哦，恁客家人拄则我拜托客家母亲来搭把手，全面透过网络来成做一个客语。啊，客语圣经伊的语法逐项甲台语差不多，我来创一个软体甲试咧，伊就啊变做客语啊。所以你免烦恼，讲我毋是写迄款，你出台湾，啊，这事务爱拜托恁来建立。哦，我即阵就去台南来甲陈松发牧师谈这，啊，伊个主持人牧师已经知啊吼，啊，大家共同来甲客语圣经创好，现条内条分得遮清楚，哦，因即啊因的圣经内底。保罗写俾互哥林多所有教会内底，咱的上帝，因拢原做阮的上帝啦。迄差偌济讲，哦，迄就是伊无伫讲客语，无伫讲啥，袂习惯咱甲阮。OK， 搁一个讲重的哦，就这合适的。5月24下晡2点半，伫咱双连教会礼拜。要举行即本甲白话版的迄个感恩礼拜，出版感恩礼拜，甲感谢主的吼。啊，要请谢华出版来唱吼，啊，杨金晶、杨金错的杨执事会给你读圣经，咱读圣经是要互读，哦，所以这全面包括无朋友，哦，啊，所以讲要互因有即个。迄个希望大家报大家哦，啊来，甲这个时间做更较水啦吼。OK， 咱三甲阿茶来结束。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你的恩典，你的圣神有临在伫阮的中间，阮听得你的话语真清楚，你爱阮做你爱阮做的事工，求你特别引带支持阮，互阮行出。一个水的台湾母语的圣经，由你啊圣神感动阮，互阮勇敢对主讲，主啊，阮伫遮，由你找见阮。阮每一个人有无共款的恩赐，但是阮拢有心来侍奉，来做主你的工，来行你的旨意。阮来恳求感谢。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